腾势 N9 车里面有一个非常容易藏灰的地方，而且的话这一块的话也非常容易磨损，就是咱们 N9 车上自带的这个 HUD 显示啊。来，里面是一个很深的地方啊，用手摸一下啊，里面很软的，而且的话你经常去擦拭的话啊，很容易把里面擦出磨痕，而且这里面积灰的话特别严重。所以我建议各位 N9 车友啊，把车提回来以后装一个这种 HUD 的保护罩啊。这个后面的话是一个高透纳米的玻璃啊，可不是一个普通的塑料面板啊，就是一个高透纳米玻璃。而且的话，这个边角都做了防护啊，就是我们把这个 HUD 装进去以后，它不会磨损到咱们原车的 HUD。包括边角都做了静音海绵的处理，这个就防止我们把这个东西装进去以后，它在行驶过程中会产生异响。而且安装方法非常简单啊，就这样往里面一抬，然后往里面一放，装上去以后呢，严丝合缝，宛如原厂自带。我不跟你讲的话，你可能都看不到咱们这里装了一个 HUD 保护罩，既起到了防护作用，也不影响咱们原车 HUD 的显示的清晰度。而且脏了的话啊，随便怎么清洗，随便怎么擦拭都完全没有问题。所以说呢，我建议各位 N9 车友，你们把新车提回来以后，这个全新一代的 HUD 保护罩，你们趁早给它安排上。我给各位车友们分享到视频左下角了。